鹅毛大雪，数九寒天。东北的年就在天寒地冻中过，东北极致的鲜也藏在天然的冰箱里。年年有余是中国人过年的座右铭，现吃现补是鱼缸和朋友们过年必备的仪式感。哎呀，我这么产呀？太好了，大李子，大母了呀，蛮丑啊。29下网，30收网，哥几个图的就是一个连年有余。一条6、7斤重的胖头就能满足你对鱼宴的全部幻想。将鱼洗净处理多余部分后，分段拆解。鱼炒香后，加开水煲成奶白色高汤，再加入卤水豆腐，就组成一份美味补钙的老火鱼汤。分离出的鱼肉前腹肉宽，切大片，裹上面糊，下锅炸至外焦里嫩，再用秘制酱汁调味，灵感来自锅包肉，所以名叫锅包鱼。剩下的鱼肉剁成段儿，直接入油锅炸熟，配合青椒、胡萝卜炒香，制成鱼肉段。再加上刚刚炖好的酱焖鱼头，上午东捕拿回来的黑鱼，鱼缸要用它制作一道搭配饺子来吃的爽口菜——杀生鱼。杀生鱼也叫半生鱼。鱼肉切片后用白醋杀菌，青菜切丝，增加爽脆口感，配合红油料汁抓拌均匀后即可成菜。吃上一口，酸辣鲜凉，回味无穷。饺子下锅，好菜上桌，团圆饭在年30晚上准时开席。借着年夜饭的场合，一家人总要互诉衷肠，这样的传续一年又一年。团圆的氛围不是一道菜可以包含，只有家人齐聚才能传递出亲情的和睦。这是每年一顿年夜饭赋予家人的永恒意义。